我们到地儿了，前面就是这个景观，然后是这块地，1200个平方。我的妈呀，这怎么盖房啊？这我觉得我上去都费劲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人家旁边小房子盖的真好看，这正在盖是吧？都是新房，这怎么玩这事儿？这我以前不知道这帮人为什么在山上盖房子。我说这，对吧？你看这坡多陡啊！你又高，建筑成本又高，对吧？干嘛非在山上盖呀？我一上来我明白了，人家看的这个海观景面真大。你看这边山呀，你看人家盖房子，妈把他们山掏出一块来，这么盖房子，太牛逼了！这是凿山盖房啊！你看这些房子，超贵。我现在是在萨洛尼萨，这可以。你看人这小别墅，依山而建的，这是萨洛尼萨最贵的地方。你看它是这么盖出来的，你看这个房子，对吧？他把山给掏一块儿，然后把这个房子给塞进去。你就看这个，你看它这个，这是房子，我看这样应该有3层吧，但是往下探的。前面这儿有个花园，你看了吗？这儿有小花园，这感觉，哎，这海景。你先别说盖房子的成本多少，你就看把这山给挖这么一个坑里多少钱。它这可不是土的，你看，大岩石的都是，你看到没有？我操，这得给你凿坏了啊！你看它这坑，超大的一坑，这坑得几百平米，上千平米，这得几百都不止。这得挖出多少？这挖出几百立方土去，这砖去，这有点狠吧？这我干不了这活。这我估计到我死之前我都挖不出这么一个坑来，别说盖房子了。看这个了吗？你看这设计的是吧？咱虽然没离近了吧，但是设计感十足啊，是不是很牛逼吗？你看这观景面全是海。中介告诉我，从右边这第一棵树啊，就这块地，反正看这样得几千个平方吧，一直到这个烂尾啊，到这个烂尾这儿都是归属这块地的。啊，现在它报价是什么55万欧吧，还是什么呀？反正也不是说能盖多少房子，我也听不懂啊。反正我到这儿我已经丧失信心了。然后我还说，我说这烂尾不错，起码人主体都完了，对吧？咱装修咱能干呀，安点断桥铝窗户什么的。但是后来我一想，不行啊，你妈这路就到这儿没路了，这他妈你自己爬上去，这他妈每天回家这得拿一登山杆还得，你知道吗？拿一登山杆上去，回不了家了。你看这家在这儿呢，对吧？你看这对吧？这儿起码还有点土路，你车还能开过来。你到这儿车就开不过来了，那我怎么回家呢？就只能爬上去呗，要不然自己得修条路还得，这成本有点大吧？哎呦我的妈呀，我这服了，这是。萨洛尼萨海边，咱要能拿着这种地，你看人家地，这破房子拿过来，改成别墅，那你看这海。而且这路前面200米到海边了，哎呀，前面波特登大道直接可以通到格里法达乌了，开车也就是20分钟用不了，17、18分钟。这一片要拿来，这开发太棒了，是吧？真好。